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现在在画面上所看到的这一台是仿古的机械钟，也就是发条钟。这一台是德国机芯所制造生产的。我们线上跟大家教学一下，这个一定要几个机械钟的知识要了解。机械钟比一般的电子钟来得重，所以一定要挂好、吊好，才可以上紧发条，不然很容易掉下来的。我们上面是上挂下固定，为什么要固定呢？如果你不固定的话，这个发条这个门一打开，转发条一定会左右晃动，很容易就掉下来。所以这个发条在转的时候要特别小心。我们有标示都是向右转，不要转错方向了。如果你转错方向，必会断的。这一台八卦钟，我们标示是31天，但是实际上的行运走大约在20天，我们转到差不多9分满就好了，大约会行走20天。它是标示31天，但是都不太可能走到31天的。机械钟有一定的那个弹簧行走。再来，我们下面的一个钟摆下面的一个螺丝帽是在做微调，往上转是加快速度，往下转是减慢速度。这个是如果你有误差的话，做一个微调，差不多微调2-3天才会校正比较完整。当然没办法像电子钟100%的准确度，一定多多少少会有误差，所以可以接受的人才下标购买。我们这台机械钟市面上大约7-8千块，我们特卖4800，鼠年特卖4800，有喜欢的朋友请把握。我们来试一下这个钟响的声音，它是半点敲一下，整点，比如我们调到9点，它就敲9下，所以这个声音相当的好听。它是单音的响亮，特别的响亮。来，我们试一下。是的，半点敲一下，我们再往上转到9点。好的，9点敲9下，所以相当的准，声音相当的响亮好听。这一台仿古八卦机械钟可镇宅避邪化煞的功能，不管你摆在你的公司、摆在你的店铺、餐厅、民宿，或者是居家，可以让你招财、镇宅避邪化煞的功能。有喜欢的朋友请把握，特卖4800，鼠年特卖4800。仅此一标，有喜欢请把握，谢谢。